也就是说它已经到装支架这一个阶段，已经代表第二阶段筛出来。那现在我们给它吃血压里是 OAD， 现在从小血管慢慢把它撑开，撑开以后，这个慢慢的跟着撑开了，所以这个作用变成血压里是 OAD， 现在除了治疗勃起障碍以外，还对于比较中大血管变成带有保养的观念在里面。所以现在这个药虽然才出来不久，已经服用过的背景都已经深深感受到它的好处。那至于ED，从过去到现在这几十年来治疗的一个路径，它的历程大概心路历程大概最早期1960年代那时候，大概都归为这个是赛博这一个。那时候只要有勃起障碍，大概都转介到心理医师精神科来做赛博 therapy。那后来慢慢的演变到1970年代有人工阴茎出现了，那到1980年代有海绵体的注射，那时候都会打前列腺素1万，这个在我们整个过程都经历过了，那到1997年那时候有做出一种就是 PG1，这是打 PG1，PG1 它把它做成这个塞剂，塞到尿道里面的一种尿道塞片。然后到1998年，这个是历史性的一个威尔刚正式问世，1998年。所以整个前面的这些治疗到1998年以后，整个就被推翻了。当年还没有到这个阶段之前，我们台湾地区装人工阴茎的个案一年有好几百个，全台湾地区。到现在1998年之后，这个逐渐减少，现在全台湾省一年装人工阴茎不到10个，所以后来被这个国外的总公司整个那个经销商的代理店都被阻断了，说这个量太少，就不给台湾地区这个经销了所以到1998年之后，大概有威尔刚问世，然后后来就西力士的会长变成认识，就是在这个地方喜乐点的比例化的比例的，就是指西力士跟的会长。那在治疗现在大概大家所公认的一个治疗的流程大概照这个方式来做，就是有一个勃起功能障碍的病人一来，我们第一次会先做一些专业的评估，包括查他没有勃起性肿这些分子看是没有出现。那同时还有一个很重要就是男性荷尔蒙，男性荷尔蒙跟刚刚提到的 BPH 大概点是一样的，就是男性在超过40岁以上，体内的荷尔蒙的量这个睾固酮的量会逐渐下降。所以各位看电视广告，很多广告主都说男性40岁什么叫一张嘴巴，就是在讲荷尔蒙。到之后这边只能想，但是没有办法。这个就是一个很明显的一个分界线，40岁。所以在我们定位要治疗之前，先评估，评估完了以后，目前的第一线用药大概有刚刚提到的这PD-1为主的威尔刚西力士的为主。那假如已经确定他睾固酮不足的话，2个会一起补充。所以这2个合并加起来的作用，大概有80%的病人在这一个阶段就可以得到改善。那假如这一个阶段治疗效果不错，就继续这样使用就好。那假如治疗效果无效，就会再回归到更早期的海绵体注射。那海绵体注射这个有效还是继续使用，假如没效就再往前推，就植入人工阴茎。所以现在必须走到这一步的几率太少太少。那现在右边这里有一个cyclogenic，现在自从这威尔刚问世之后，这些专业的评估发现很多氨二代的问题确实是存在的，所以现在大概真正 pure cyclogenic 的 factor 造成的大概不到10%，所以现在90%都是走左边这一边，真正 cyclogenic 的不到10%，所以跟早期的治疗方式完全颠覆了。在我当住院医师时代，那时候我们碰到ED飞就转给精神科，现在我们医院精神科医师碰到ED就转到泌尿科来，就刚好颠倒。好，那至于这3种药，我们刚刚提到它的作用就是血管扩张剂的作用，威尔刚西力士的为主。那常常会碰到有人问说，这3种药到底哪一个最好？其实这个没有标准答案，大概他们你看对勃起的治疗的成功率大概都是在70到80%之间。唯一最大的区别就是它们半衰期不一样。威尔刚的半衰期3.7小时，各位这样3.9，西力士是7.5，这个是最大不同。所以我们临床上常常要区分这个，就把它称为短效的血管扩张剂跟长效的血管扩张剂，这样来区分。
哦，所以培训问说哪一个最好，都这个没有标准答案，你必须3种都试过以后，你才知道哪一个最适合你。但是基本上，你假如说希望不要常常吃药的话，那当然就选择长效比较优先。所以依照我们这10几年来的经验，大概很明显的区隔。假如一个性生活频率比较多的，好像一个礼拜大概要2次3次的，像我现在门诊还有这个牛郎来演这个西律师的，他每天晚上要上班，然后就吃一个，他今天晚上整个上班表现就相当好。哦，所以要看性生活频率，然后性生活频率比较多的，基本上他们会比较偏好长效的。那性生活频率少，像现在我们诊有一个年纪最长95岁，他现在在吃维亚康，那他告诉我说他2、3个月能够来办理满意性经了，那就很高兴了。哦，所以他这种状况，他就不需要吃到长效的，短效对他来讲就很适用。哦，所以这个基本上是看个人的需求哦，没有说绝对是哪一个最好。好，那这一类的药为什么对勃起功能会有效？我现在简单介绍一下它的理论基础。哦，现在我们回过头来看这个，哦，这个是海绵体的一个内皮细胞，海绵体细胞。哦，那海绵体细胞这个里面的化学作用，大概是最有效会造成勃起的这个就是 cGMP 这个物质。cGMP 假如在这个海绵体细胞浓度越高，它勃起功能就会越好，而且持续越久。哦，那 cGMP 怎么来的？从 GTP 过来的 ，GTP 会转变成 cGMP。那要转变过来，这中间必须有一种enzyme，哦 ，Guanine cyclase 这种enzyme，它才会把它转变过来。平常它不转变过来，所以平常我们像在这里听课也不会有无缘无故会勃起，就是存留在这个阶段。那在什么情况之下，这个才会把它转过来？必须有烟欧的刺激才会，一氧化氮。哦，所以一氧化氮在整个勃起里面算是一个启动器。那一氧化氮从哪里来？从内皮细胞跟 NANG， 就是当它产生可能我们了解的多少生养来的。那平常的情况之下 ，NO 释放的不多，在什么情况才会大量释放出来？当有性刺激的时候，它就大量释放出来。所以一个人假如接受到性刺激，这种性刺激包括眼睛的刺激，包括皮肤的直接接触的刺激，包括听到的声音的刺激，这个都算。在这种性刺激，哦，所谓的前戏这一个阶段，它烟都会大量释放出来。它烟都大量释放出来以后，它就会启动底下这个机制，哦，就会把 GDP， 它会先活化这个 Guanine cyclase， 然后活化之后，它就把它转变过来，就开始勃起。但是这个 cGMP 在海绵体细胞里面存在的时间不到几分钟，又被 PDE5把代谢掉。PDE5 就是 phosphodiesterase type 5， 哦，这是第5型的磷酸二酯酶，它在几分钟之内就被代谢掉，变 GMP。它这个被代谢掉以后，勃起就不见了。哦，所以有的人说，那勃起的时间怎么会短暂？就是代表它这个被代谢的时间太快了。所以维亚冈西斯德威状，我们称为 PDE5 inhibitor， 就是它会把 PDE5 这边把它抑制掉，阻断，让它这个作用不要过来，所以可以维持更长久的 cGMP， 那勃起功能就会好。哦，所以3种药的作用基本就是在 block 这个地方。哦，我们看下一张，就是这里，原来 cGMP 会被代谢掉，哦，原来 GTP 变 cGMP 又被代谢掉。那这个就是 PDE5 会把它代谢掉。那维亚冈西斯的会让我们称为 PDE5 那边的，那把它阻断以后，这个不代谢可以维持更久的勃起量。哦，所以我们整个把前面2个组把它浓缩在一起，这个是完整的。就是说内皮细胞跟 NANC， 哦，这个会在一些性刺激的情况之下，会大量释放 NO。那 NO 会活化 Guanine cyclase， 那活化之后，它会把 GDP 变成 cGMP， 那 cGMP 这时候，假如我们使用维亚冈西斯德威状把这个 PDE5 block 掉，它就不会被代谢，就可以维持更持久的 cGMP， 那它就会造成勃起的时间更持久。哦，所以整个这个机制，各位这样看起来就知道，假如吃维亚冈西斯德威状之后，它的作用点是锁定在这里，但是它假如没有前面的 NO 释放出来的话，那 NO 刚才讲就性刺激就会大量释放出来，那这样是起不了作用的。
所以各位，假如你处方威尔刚西施的胃状给配型，千万要记得要混入它。你吃了之后，大概像刚刚讲短效威尔刚跟德胃状，这个是短效，它 onset 的比较快，吃了大概30分钟就有效。那喜亚里斯长效它比较慢，它 onset 大概要1个钟头。所以你必须混入它吃短效的药之后，经过半小时开始做一些性刺激，让烟肉释放出来，这个效果才会出现。哦，所以最早期很多人没有这个经验，光开威尔刚给配型吃，像我们阳明医学院以前的这个校长张信士教授，这个大概很多人认识他，这个是在我们泌尿科之类的大佬。他刚开始威尔刚出来，他也自己好奇吃了一颗，结果晚上吃了一颗以后，在那边看电视看到睡着了，等到隔天天亮起来，哇，糟糕，8个钟头已经过去了，因为短效它作用大概只有8小时。当时北农那边sample给他，忘了告诉他说一定要配合限制剂才有效，所以他就是吃饱饭以后在那边看电视，看到最后就整个作用时间就过了。哦，所以后来他结果吃的那一颗都一点反应都没有，就是差了这个限制剂。哦，所以为了这个，你看在国外，这个先在这一张先结束一下哈。就是说，我们刚刚讲的 PDE5，它除了在海绵体以外，它还有分布到前列腺跟膀胱。所以现在就是发现 CD4原来是在治疗勃起障碍，结果发现它对射物腺没有效，就是这个道理。它的 receptor 在这边也存在，在膀胱也存在。哦，所以海绵体这个是勃起障碍有效，那这边就是对刚刚讲大致有效的一个基础啊。所以在国外，他们在治疗这些的时候，常常会附送一些比较限制级的毒品给配型，就是说你吃了以后半个钟头到1个钟头，拿起来看一下，这个就是一种限制剂。那这时候你里面的烟肉自然就会释放出来的量就会增加。哦，这个我们这边比较保守，所以这个就比较不适合了。哦，所以在国外这种毒品就太多了。哦，当时我在 UCSF 进修的时候，他们那边这种毒品太多了。所以带了几张回来做代表，就是这样。那这个是一张很有名的一个也是比赛得奖的作品，就是说这个我们称为菊花公主哦，她男朋友到最后已经死掉之后，所以我埋在底下，她来这边跟她摸一摸性刺激，你看就勃起了，代表她的性刺激之后，她一氧化碳高的时候，所以还有勃起的现象。哦，这个当然是开玩笑的话。好，所以我们刚刚提到这里血管扩张剂基本上就是会成长效跟短效的，长效就CD4，短效是我也刚刚都会讲。那我们刚刚说半衰期这个3.7、3.9小时，好，为了它3.7都会讲3.9。那一般临床上大概半衰期把它乘以2，都是代表它体内还有效的作用时间。所以3.7、3.9乘以2，大概就是到将近8小时。那长效的是7.5小时乘以2。就是35到它用45来算，所以3.7、3.9，如果拿45跟4这样就8小时，这17.5乘以变成18，这也要36小时。所以基本上就是说，服用短效的药必须把握黄金8小时之内半数，这个才效果会比较好。过8小时以后，它慢慢就衰退了。哦，那假如吃CD4就36小时之内都会有效。那在使用这些药，它们本身的特色有一些不一样。那其中长效的，它不会受到食物影响，所以这个各位在处方给配型的时候，也一定要告知。假如你是这个处方长效的给配型，他问你说这个时候时间吃最好，你说任何时间都 OK， 因为它不受食物的影响。但是短效的，它就会受到尤其高脂肪食物的影响。假如热微状，你这时候像中午吃了一个排骨便当或者鸡腿便当，这个脂肪多了，你这时候吃了一个热微状，它大概延迟它的吸收，而且它的血中浓度会降低到10%左右。那假如是威尔刚的话，它会降到29%。哦，所以你假如是处方这种短效的药给 patient， 千万记得叫他要空腹的时候来服用，这样效果才不会受到影响。那我们空腹的定义就是饭前1小时。或者饭后2小时，哦，这个定义，所以短效必须在空腹，那长效就任何时间都 OK， 哦，这个在实际的临床的使用上相当重要，哦，所以这个表示做 PK 的这个研究哦，
就是说吃西力士之后，这里有一个空腹吃，有一个饭后吃，结果发现他们血中浓度几乎是一样的，所以结论就是西力士不会受到食物的影响，所以在空腹在饭后都可以了。那当然了，我也刚跟各位讲，就一定要在空腹的时候使用。所以这个有一个比较图，就是这个都已经有发表的资料。喜亚里士不受食物影响，那威尔刚它受到食物影响以后，会降低到29%的疗效，热胃胀大概降低20%。所以目前大概长效它是不受高脂肪食物的影响。好，那再来就是要跟各位介绍一下，说这个西力士美露定的现在的临床的适应症。刚刚提到传统的喜亚里士20 ml， 这个在 FDA 也好，在我们台湾卫生署也好，它就是定位在治疗勃起功能障碍。因为这一种药，包括威尔刚、德维壮都一样，这种高剂量的药，我们一般就是在性行为之前才使用的药，所以only病人依照需求来吃的。那西力士美露定就跟这个不一样，它就建议开始培训每天固定时间吃一个药，就像在吃高血压或糖尿病的药一样。所以这个吃了以后，因为36小时有效的关系，所以他在吃第二天的药的时候，第一天的药还没有完全排解掉。所以这个他除了治疗勃起功能障碍，就是现在伴随着摄入纤维大。我们原来摄入纤维大刚开始就讲了，摄入纤维大长效还是每天要吃一个嘛。那现在呢，假如吃西力士美露定，它也可以同时改善第二条的症状。但是就是跟传统不一样，传统你每天没有定时吃的话，它变成36小时之后效果就没有了。那这个36小时的持续性可以每天吃，就连接得上。所以它除了治疗毅力以外 ，BPH 大值这个也得到改善。那刚刚提到这两个为什么会有一些共同特征？这个我们有一些研究的数据显示BPH 的 patient。这个随着年纪的增长越来越多，你看60岁大概有40%，80岁就高达80%。那毅力这一边40%以上有40%，到70岁以上有70%。所以各位看就知道这个跟年纪都有关系的。年纪越大，理论上 BPH 跟毅力越多。所以刚刚才讲说，这个 BPH 的 patient， 你只要问他有没有毅力，你看这里这个都已经发表在 paper 上了72%的毅力 patient 同时会患有大齿的问题。那反过来，有大齿有 BPH 的 patient 问了62%有出现毅力，所以你看这个比例超过50%以上，也就是说证明这两个的共变的关系。所以今天给各位的那个性五双响法里头，这一期是第2期了，我们第一期也有写一篇文章在里头，就是在强调这两种共变的一些基本的原因。所以现在也告诉我们说，假如这个看就是毅力跟大齿的共变，我们先看这上面这个比例，就是勃起功能障碍的分数越高，分数越高代表它勃起功能越好，那底下这个代表年龄层，那现在这里这几个柱就是代表它的这个大齿的关系的状况，也就是说没有大齿的人，他勃起功能会越好。有轻度大齿的人，他勃起功能还 OK， 然后越来越严重以后，这个分数就越来越低。这个不管在几岁的年龄层，大概都有一个共通性，也就是说，大齿越严重，它相对毅力也会跟着越严重。这3个图片的解释就是这样。那反过来我们看，这个上面这个分数量表，就是说。勃起功能障碍这个出现70，这个是里头包括有硬度变差或者完全不能勃起的，这个都是比例。所以假如有严重这个严重度的大齿严重度，有严重的大齿的人，你看勃起功能障碍比例就越高，那比较轻微的就越来越低。这个也是在每个年龄层发现的，这个共通性都是一致的。所以结论就是毅力跟大齿的这个成因是一样的。那为什么会有这个共通性？这个就是目前被提出来的一些 Asophageology 的一些理论，也就是说 BPH 大齿它现在
除了年纪以外，他发现我刚刚讲的跟雄性激素有关，然后跟动脉的硬化有关，也就是说，局部骨盆腔的血液循环，假如越差、越缺氧的话，它 BPH 会越重。然后刚刚讲的 NO 假如释放越少的人，他 BPH 也会严重。还有自律神经假如过度兴奋的人，这些 BPH 也会严重。那这几个因素就是原来 ED 的造成的一些原因，所以在大致的变因上，同时来解释得到。所以现在发现 CD4 美祿锭，我们就是透过这个它稍微2的计算来，它血压里时它可以增加NO，减少这个中开，减少发炎能量，然后让血管扩张，让骨盆腔的血液循环增加，缺氧的状况改善，所以整个 BPH 跟着改善。所以现在就是在两个上面 PDE5 这个血压里时 OAD， 它治疗 ED 跟治疗 BPH， 看到它里面的作用的基准几乎是一样的，就是两边透过刚刚那他说我有每一项大概都是一致的。所以现在最新的这个CD4美祿锭已经被证实，就是每天服用卫生署已经核准，每天服用，除了勃起障碍以外，就是对于大肠这个有效哈。那这个理论基础在这个 PK 的图片就可以看到哈，我给看一下。现在就是说，原来吃一颗喜亚里斯跟原来吃一颗20 ml 的这个区别在哪里？我们看最上面这一行灰色，这个是每天固定吃一个5毫克的。那底下这个是吃传统20毫克的，那这一排是一个礼拜吃2次，最下面是一个礼拜吃3次。那你看一个礼拜吃2次的，跟吃3次的都会降到一个血中浓度在没有缓量级的这个平中值。不管你一个礼拜吃2次或3次，都会有出现不缓量级。但是一天吃一颗5毫米的这个血中浓度一直持续在有效的浓度之内。所以我们假如一天吃5毫克，一个礼拜7天，才不够吃到35毫克。但是底下20毫克的，你一个礼拜吃2次就吃到40毫克。所以一个礼拜吃2次的剂量就远比每天吃剂量多。那假如一个礼拜吃3次就吃到60毫克了，那远比30以后多更多。但是这两个剂量吃了更多之后，但是反而会出现空窗期。所以这个就是两个最大的区别点就在这里。所以现在它 CD4美祿锭设计出来，一盒的包装就手电28克，有2片，一片14克，就是跟一般的疾病一样，就每天固定时间来吃，那它上面都连那个礼拜几的日期都有标示出来。那这个还有一个重要的概念要告诉各位，就是他每天吃5毫克，然后血中浓度到第5天的时候，这个很神奇的一个现象。就是说，他吃第2天的时候，第1天的浓度还有部分残留在里面；第3天的时候，第2天还有残留。所以到第5天的时候，虽然才吃5毫克，但是这时候你测它的血中浓度竟然高达8毫克，也就是说，它的血中浓度是吃下去的量的1.6倍，这个是相当神奇的。我们任何药，你大概吃了100毫克，血中浓度顶多剩下70、80，一定比原来吃下去的剂量低。但是这个吃了5毫克，血中浓度可以高达8毫克，变成你吃低剂量有到1.6倍的这个临床效果。这个就是它最大的特色。所以结论就是，每天吃一颗CD4美祿锭，它跟原来传统吃10跟20 ml 的这个缓量frequency都一样，但是它整个就是剂量降低，所以它所有的副作用在这里低下来。那这里有几个也是都已经发表了对CD4美祿锭的一些研究这个简单跟各位介绍一下，就是说每天吃一颗，然后连续吃了12个礼拜之后，结果发现我们这个 SEP 就是勃起功能障碍的一个评估的一个分数量表的一个指标。那这个内容就是说，是否可以维持勃起的状态而进入女性的阴道里面。结果每天吃一颗5 ml。这个高达大概80%左右可以顺利进入，那placebo这边大概有50%左右。那进入到阴道里面，可以维持到整个完成满意的性行为，这个大概有将近70%，这个大概将近40%。那回答说12个礼拜之后，已
已经发现这个已经没有勃起的障碍的高达50几%，也就是说半数的人吃到12个礼拜之后，有超过半数的人认为他们的功能已经恢复得很好。那另外在比较，有的人也常常会问到一个问题，说，我这个药长期吃到最后会不会越吃越无效？这个是常常遭遇到的临床的问题，所以这个称为延伸性的一个实验。那就是说前面这一组是连续吃了1年到12个月为止，那后面这个连续吃到2年的延伸实验。那这个上面这个代表分数量表，刚刚讲过，这个分数量表越高代表它的勃起功能是越好的，所以